亚齐省是印度尼西亚共和国最西端的省份，位于世界上最繁忙的国际运输路线的战略位置——马六甲海峡。亚齐以其美丽的自然风光、丰富的自然资源、令人惊叹的苏门答腊热带雨林世界遗产，以及富有技能和勤劳的劳动力而闻名。亚齐政府将提高其经济竞争力作为主要战略，努力把亚齐打造成印尼投资的主要目的地之一。我们新推出的经济集群，为渴望在东南亚发展快速的新兴市场中抓住商机的潜在投资者提供富有竞争力的机遇。阿伦洛克苏马威经济特区是一个招商引资专用区，具有地缘战略优势。它将成为石油、天然气、石化、能源和农业增值制造业的全球生产网络的一部分。阿伦洛克苏马威经济特区提供了许多激励措施，包括减免25年的税费、简化的许可程序、高素质的劳动力和开放竞购的土地。位于拉东的亚齐工业园区具有一种经济高效的发展方式，可将下游商品转化为高价值的产品。园区保证了基本基础设施的便捷化利用，并确保高效的生产活动。库塔拉哈国际渔港是一个50公顷的地方，位于班达亚齐省首府亚齐。该港口已发展成为该地区渔业行业的中心。萨邦自由港和自由贸易区提供了丰富的贸易和商业设施，免征关税和增值税。由于其自然美景和战略位置，萨邦将是投资高价值产品、开展服务和旅游业的理想场所。为了增加经济增长，亚齐政府还把重点集中放在旅游业、基础设施和能源开发以及农业制造业等优先领域。旅游业方面，亚齐目前已成为国内外游客的主要旅游目的地之一。其中，美丽的萨邦海滩和水下生物风景，以及巴尼亚克群岛，吸引了来自世界各地的冲浪者。在基础设施和能源开发方面，亚齐将可再生能源领域的投资放在首位，并开发战略性基础设施。例如，利用水能资源、风电场和地热建设发电厂。在农业领域，亚齐拥有丰富的高价值商品，其中包括咖啡、可可、橡胶和棕榈油。亚齐被誉为是世界上最好的咖啡——加亚阿拉比咖啡的故乡。该咖啡已出口到20多个国家，每年的总产量为64000吨。本省是印度尼西亚最大的棕榈油生产地之一，总土地种植面积约40万公顷，种植地可持续、环保且保障当地农民权利。亚齐，印度尼西亚的最佳投资目的地。亚齐，欢迎您来经商投资。